好，我切换一下萤幕。好，现在应该有音乐了。OK， 所以这些音乐的素材 ，OK， 也都是在一些网络上或是一些外面有在卖那种给外面专业人士用的那种 DVD 里面 ，OK， 里面都有很多不同的一些场景的一些背景的音乐或是音效。所以在这地方呢，其实我们要去合成一个场景的时候，其实都要先看一下它那个影片的画面。OK， 所以现在，比方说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这边刚好有一个海浪打过来。OK， 所以那这样的话，我们可能要去仔细去听一下，说，哪一些画面它刚好是有个海浪打过来。这样的话，我们可能就是要去移动我们的这些影片。OK， 比方说这个地方我们海浪打过来 ，OK， 从这边7秒 ，OK， 因为我上次应该有教你们做 marker 吧，就是我们如果按我们的那个键盘按我们的英文的 M， 看一下哦，或是在我们这边有个 marker，add marker M，OK， 它上面就会出现一个这边的有个标记。OK， 如果我把它放在，如果滑鼠移动到上面按一个 M，OK， 上面也会有个标记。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可以去，如果有某一个时间点到某个时间点，我们要特别去记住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可以去加这个 marker，OK， 它的快捷键是 M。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海浪打过来，然后这边结束12秒。OK， 快13秒这个地方，所以这边有大概5秒的时间，我们可能就要去找适合的音效，看它刚刚好有没有有海浪打过来。所以像这个地方呢，它海浪打最大声，可是它后来渐渐的消失，没有到5秒，所以或许这一个音效不是我们想要用的。所以在这地方呢，其实我们就是要去反复的聆听，看有哪个地方特别的适合。OK， 我也不一定要跟影片同步，我可以先去听一遍。OK， 比方说这个地方我觉得它很适合 ，OK， 那我就可以把它放回来到我那个 marker 这个地方 ，OK， 刚刚好5秒 ，OK， 海浪打过来，然后音乐也到最大声这边 ，OK， 海浪打在那个海浪打到了这个地方，这个时间点刚好它的海浪的音效最大声。当然像其他这些地方我们可能不太需要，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就可以去剪辑一下我们的音效。OK， 要剪辑我们的音效呢，我们打开之后，这边有我们的储存格。OK， 这些储存格呢，就像我们要做淡入淡出一样，我可以去调整它音量的大小，甚至可以把它变静音。所以说我增加这些储存格，比方说原本这个海浪这边最大声嘛，对不对？我可以再把这个储存格往上拉，这样它这边的音量就会变得更大声。然后这边慢慢的变小。OK， 我这样调整就可以直接调整后面所有的音量，因为这边不需要太大的海浪，因为目前这边没有海浪。前面也是一样，它前面就有一个海浪的声音。这边或许我也可以做一下微调，所以一开始比较风平浪静，然后音量越来越大声，因为我这个比较大的浪出现。
OK， 时间点的部分呢，其实我们都可以去做一下整体的微调。或许要更早，如果要更早的话，那我这边就可以去卡掉，重新换一下位置。OK， 这样可能就比较符合我现在这个那个场景，它海浪的那个时间点。OK， 弄完之后呢，再把剩下的把它剪掉。OK， 所以比方说海浪我们这边完成了，那我们可以再陆陆续续加其他的背景音乐，比方说这边有我们的车子，所以可能到时候车子的一些引擎声，或许它可以有一点点声音出现。然后再来呢，我们这边有鸟叫声。所以这边我们都可以去听听看，直接点2下，直接听听看。第一个它本身就有鸟的声音，有那个海浪还有鸟的声音。OK， 所以这个呢，我们也可以直接把它放进去。OK， 我原本就有我的海浪声音，不过还是可以继续再增加。可是我要的只是它的那个鸟的声音。OK， 所以第一个有海浪的这个鸟，其实它就蛮符合我们这个场景。其他的来听听看。OK， 这一种鸟叫声可能就不适合在海边，你听到海鸥的声音，它可能是比较在丛林 ，OK， 比较安静的地方，然后有鸟叫，所以在这边可能就不适合。这边的话，可能也是。OK， 我们再听其他的。假设呢，你今天突然发现啊，我的那个画面突然不见了 ，OK， 怎么办呢 ？OK， 之前都有同学会问这些问题，我们可以直接去我们的 Window Workspace，OK， 这边可以直接 Reset，OK， 全部重新那个配置就可以回来。然后呢，再把我原本的调一下位置。OK， 我们来听听看另外一个，应该第4个吧。OK， 你可以直接在这边听，或是你直接可以拉进来。OK， 我们来试试看，把这个合在一起。OK， 滚动我的中间就可以把这些音讯给它变小。OK， 所以第3个这个鸟叫声其实还算 OK， 因为我可以制造出说，他们其实这个海边看起来是蛮忙碌的。OK， 有很多鸟，然后又有海浪，虽然没有看到太多的鸟，不过还是可以骗一下我们的观众。OK。好，这边先给你们几分钟，对，我们休息一个大概10分钟。OK， 刚刚忘了下课。